大家好，这期给大家介绍一下这种海信的变频通用外机板该怎么进行更换。这款海信的外机电路板它跟科能的是一样的，可以通用，更换方法也一样。那么这款电路板它的匹配方法其实比咱们上几期出的那个美的的还有辉瑞普的格力的都简单一些。那具体的怎么操作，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看。那首先我们要看一下这两个板它是不是差不多的有那种分体式的用这种是不能代替的。那像这种一体板基本上就可以。首先需要把这个旧板我们给它拆下来，那这个上面的感温头压缩机线还有这个电抗所有的都先给它拔掉。拔完了之后，把这个旧板就可以给它拿下来了，然后把新的主板拿过来。这个时候就要进入咱们更换这种通用变频板的一个最关键的环节，就是怎样让这个新的变频主板跟这台旧的空调相匹配。因为旧空调每一台它的配置都不一样，比如说能效标识不一样，空调的大小它也不一样，包括所使用的压缩机的型号也不同。那为了更精准的让通用板跟这台空调相匹配，不同的品牌使用的方法也不一样，有些牌子需要拨码，有些需要跳线，但是这个海信的跟其他的不同，可以说比其他的都简单一些，那就是直接调换数据就可以了。这样做的好处就是匹配度会更高，方法更简洁。具体怎么做，你在这个旧板上面找到一个8角的，下边带底座的，能拿下来的这么一个芯片，其实它就是一个存储器，也叫一方。在通用板上也找到这么个元件，直接把它拿掉，把旧板上面拆下来的插到新板上面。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方向，不能插错了。芯片上面带豁口的这边对准底座上面带豁口的这边，给它按下去，插上之后，那这个通用板就完全匹配到这台空调当中。接下来工作就是把这个通用板的所有线给它连接好，然后给它通电试机就可以收工了。